欢迎观看老爸的时光。今天制作一款少油少糖软皮的绿豆糕。制作方法是20-30年前的老配方了，现在很少有这个做法的绿豆糕了。吃到嘴里入口清香，面皮也不抢绿豆沙绵软的口感。最重要的是制作简单，绝对是一款夏日解暑非常好的小点心。首先准备100克的白芸豆和250克的带皮绿豆，把这两种豆子清洗干净，然后加水浸泡15个小时。如果天气比较热，绿豆要放在冰箱的保鲜层，不然15个小时都发芽了。白芸豆可以常温浸泡，主要是白芸豆比较难泡软。浸泡了15个小时，绿豆皮一搓就掉了，白芸豆的皮也很容易扒下来。绿豆我觉着没必要去皮，首先是麻烦，其次是带着皮我反而感觉会更好吃。如果想做不带皮的，可以直接用去皮的绿豆，但是白芸豆的皮需要去掉。接下来把处理好的白芸豆和绿豆放在蒸锅里，两种豆子不要混在一起，上下分开放，下面记着铺上笼布。用中大火把豆子蒸熟，很好判断，用手捻一下成沙就是熟了。我这边一共是蒸了30分钟左右。接下来先把绿豆处理一下，蒸熟的绿豆放在一个碗中，加入80克的绵白糖，这个糖量很少，吃起来只是微甜。取来一个顺手的工具碾压成沙，也可以用料理机打一下，但是手压出来的绿豆沙口感会更好。碾压成沙之后放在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处理白芸豆，放在一个杯子里，加入100克的牛奶，再加入10克的绵白糖，然后用料理机打成白芸豆酱。绿豆饼是大众很喜欢的一种小点心，所以网上的教程也非常多，但今天的这种做法不太一样。打好的白芸豆酱不是和绿豆掺在一起的，而是用它来和面的。接下来在白芸豆酱里加入3克的酵母粉，简单的搅拌一下之后，慢慢的加入150克的中筋粉，就是家里最常用的面粉。面粉不要一次全加进去，慢慢的加入，不断的找好面团的硬度，大概的分量就是150克左右。材料成絮状之后，就像视频里一样，再加入10克的黄油或者少许的食用油。今天的这款绿豆糕也是少油少糖的，这样也能保留绿豆原本的清香的味道。材料成团以后不好用力，再加上材料比较干，可以倒在案板上，用揉搓的方式揉搓成团。用这种方法制作的软皮绿豆糕，老爷子说这都是20-30年前的老方法了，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一下，做出来的口感绝对非常好。面团揉光滑之后，放回到和面盆中，盖上盖子或包起来，醒发一小会儿。趁着醒发的时间，把绿豆馅分好，准备的这份材料就分成20个吧。分好之后，简单的包一下，防止风干，放在一旁备用。面团醒发到5至6分，就是体积膨胀50%到60%，视频中不太好判断，但是实际操作当中还是能看出来的。如果按照时间来说的话，不太准，地区不一样，季节不一样，时间肯定也不一样，学会看状态就是最准的。面团简单的揉一下，同样分成20个小剂子，然后把馅料包在里面就行了。加入了白芸豆的好处是凉了之后面皮不会发梗，进一步降低了面皮的韧性，吃在嘴里不会让面皮抢了绿豆沙的口感，更适合放在冰箱里放凉了来吃。把摊圆以后呢，我们用手呢把这个边儿呢
把它捏成个小碗状。从边上上这推着，把它封到口，稍微弹一下，我们轻轻的把它按扁，把它翻过来整形，整成这种。全部制作好之后，按压成这种小饼的形状，静置10到15分钟。趁着这个时间，就可以先把电饼铛预热上了。电饼铛用中小火预热，后期烙也是用中小火。馅料可以直接吃，无非就是把外面那层面皮烙熟，所以火候不宜过大。一般家用的电饼铛功率都差不多，也比较好参考。电饼铛只需要用下面这层就行了。绿豆饼放进去之后，盖上一个盖子。烙至一面上色之后，翻过来再烙另一面，两面都上色就烙好了。今天制作的这款绿豆饼保存不了太长时间，绿豆容易变质，而且放的糖比较少，想保存的时间更长，就得多放油多放糖。比如说用油把馅料炒一下，不过我觉着在家里来做没有必要，毕竟做出来之后都不一定能放到第二天，当天就吃没了。全程大概15分钟左右，翻2次面，基本上就好了。这款绿豆糕皮薄馅多，口感非常好，绝对是夏天解暑特别棒的小点心。好了，为了方便大家去记视频中所需要的材料，视频下方的备注栏或留言区有文字版的配料，有问题可以在留言区留言。大家如果喜欢老爸做的美食，可以帮忙关注点个赞，谢谢大家。那今天的这期美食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也祝大家生活愉快。